各位观众朋友晚安，我是建良。很快呢又到了周休假期，那好消息是这个周休假期来了，寒流逐渐要离开我们了，不过大概还没有这么快，要等到明天白天寒流才会逐渐减弱的。那今天持续受到寒流的影响，我们看到早上在清晨在淡水地区就出现了 9.5 度的低温，已经是入冬以来呢新低温的记录了。其他像是在嘉义板桥地区大概也来到9度左右，那新屋地区大概来到 10.8 度，所以在寒流走之前呢这温度都还是蛮低的，提醒你一定要做好这个保暖的工作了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个地面天气图，北方的高压已经逐渐的分裂出一个小的高压，那这一波呢就是影响台湾的寒流，明天逐渐就会东移出海，那东北季风逐渐减弱，这个温度啊当然就会逐渐回升上来了。那水汽比较少，这次个周休假期各地区几乎都是晴到多云，大概只有在东半部会有一些零星的短暂阵雨，但天气呢整体而言都是相当不错的，所以想要出游可以好好的规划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温度曲线的部分，我们看到明天清晨温度还是蛮低的，北部中部大概还有机会来到9度左右，但白天开始这个太阳出来的过后，温度啊就会逐渐向上回升，未来几天这个温度会持续的向上走的。不过提醒你，这个白天这个温度逐渐回升上来，但早晚呢受到这个辐射冷却效应的影响，这温度还是会比较低一些，所以早晚出门不要忘记再加件外套了。那北部地区温度都回升，南部当然更不用说，温度也是逐渐的回升，我们看到一路是回升上来，那提醒你这周五温度回升上来之后，这早晚的温差就会变得比较大，所以要特别注意这个温差的变化了。好，接着我们看到各地区详细的温度预测，北部地区温度是9到21度，降雨几率0%到10%，中部地区温度是9到22度，降雨几率是零，南部地区温度是11到25度，降雨几率是零，东半部地区温度是10到22度，降雨几率10%到20%，外岛地区温度是10到20度，降雨几率是零。好，最后提醒你，明天清晨温度还是偏低，要等白天太阳出来过后，这温度才会逐渐回升的。那这个周休假期天气都是不错的，所以想要出游要好好的把握了。以上今天的气象资讯提供给你做参考。